是赵少康，欢迎你来到 TVBS 少康战情室，专门现场特别来宾张宏禄委员、张启凯委员、陈凤馨小姐、罗志祥委员、李永平前副市长、林佩祥委员。好，合共哦，就这样秀肌肉了。靠近520，他频频出招。另外就是美菲哦，这个在那边演习了哈、哦，所以呢，你们演你们的习，我秀我的肌肉哈、哦。他试出轰6K，然后射的飞弹就是鹰击21啊、哦。以前鹰击21可能在地上射，这是在飞机上载的鹰击21射哈、哦。哇，这个也引起大家的蛮大的瞩目哈、哦。他是不是要打美国的航空母舰呢？啊、哦，那到底亮相啊、哦？你看他这个战斗机上装载，看到没有？哦，装在鹰击21哈，所以在飞机上射哈。那另外呢，这个张延廷前我们的空军副司令说，会涵盖整个南海，而且拦截非常的困难哦。那另外呢，这个刚刚讲过，美国菲律宾演习刚刚结束哈，大陆的海警船在黄岩岛海域常态化训练。哦，就我这个训练不是只有这次来哦，我常态来，我几个月就要训练一次哦。哦，而且呢，模拟海上有人落水怎么救人。有人落到水里面怎么把他救起来啊、哦？等等哈、哦，那所以他是这个以后呢，经常要训练了哈、哦。那另外呢，北京在520前呢，对赖清德施压，怎么施压呢？对台湾维持5秒攻台自习的距离，就他现在就靠你，你比如说、哦、靠基隆多远啊，等等哈、哦。然后呢，这个41海里，等于靠近淡水可能30海里啊、哦。然后呢，5秒就到了，那我们国军起飞要6秒啊、哦。换句话说。那怎么办？就维持着让你很紧张哦，看你这个520要不要乱讲？我们看一下。中共空军官宣片，其中画面这卡轰六挂载鹰击21，歼击上还刻意放慢动作特写，就是要让你看个清楚。专家说，剑指美军意味浓厚。尤其美菲两国在南海联合军演，而鹰击21属于高超音速反舰弹，要拦截有难度，射程还可达1500公里。整个350万平方公里的南海，底下所有军舰都在鹰击21射程内。南海它的南北的长度最长是2200海里，也就是3300公里。那我们知道1500公里的。直径就是3000公里，那几乎涵盖整个南海。航空母舰2栖作战舰，也包含这个神盾级的巡洋舰跟神盾级的飞弹驱逐舰。虽然不是剑指我方，但也有一定程度的动核意味。国军提升战备需求，军方人士称，接下来轮成攻击军舰，把老旧的标一飞弹汰除后，改用标准二型。标二最近还花近7亿元维护。中共在台海空域施压，给我方不少压力，甚至520前夕还加大力道。对岸大连海事局在渤海海峡和黄海公布禁航令，称执行军事任务，时间点就在5月12号开始，结束是5月19，也就是准总统赖清德上任前一天。中共520前后对台侵扰只有多不会少。好，看起来哦，美国跟中国都在各显肌肉哈。老美前阵在菲律宾演习部署那个中程飞弹发射系统台风哦，哇，那很厉害。哇，这边呢，老共就给你搞一个轰六 K， 这个鹰击21，而且空中射击哦，哎，这个是这个军事的竞赛，看来是没无底洞了，是花大钱，一直花大钱哦，然后呢，变成每个国家现在都一直增加国防预算，就变成这样子啊，来放心。我觉得我们把这个时间拉长来看哦，我觉得中国大陆现在所有的军事战备不是冲着台湾来，它其实就冲着美国来的啊，因为对他来讲，只有美国才是他在第一岛链，如果他要做任何事情的话的可能的假想敌。其实不管是台湾也好，菲律宾也好，甚至于日本也好，都不会是他主要的假想敌，他主要的假想敌就是美国。而美国现在呢，在太平洋第一岛链呢所部署的他的假想敌，当然也是就是中共解放军。那么可是如果我们仔细注意的话，你会发现中国大陆美国现在呢要求他的盟国或者他能够指挥的国家，或者是他能够动员的这一些军事力量所要做的一切，其实恰恰是以美国的最弱去对中国大陆的最强。我举例来说，台湾采购无人机，我想之前这个赵先生你们在节目头有讨论过，沈富雄他就直接讲说这是我们的弱项啊，
这是他们的强项啊。如果说你真的对无人机市场有一些了解的话，就会很清楚的知道，其实中国大陆在无人机已经不是说在亚洲最强，它已经是世界最强。那现在美国要求台湾在这个地方去买美国的无人机，然后去对中国大陆的无人机，我真的不客气的说，恰恰就是砸了大钱，但是效果是最有限的一个投资。那第二个部分像是中岛刚刚提到在菲律宾部署的这些这个中程导弹飞弹系统，但你也要知道，就全世界中岛系统弹药数最多的、弹头数最多的也是中国大陆啊，就是你光是一对一或三对一，你都打不过中国大陆。所以美国现在他正在用尽全力逼这周边的所有的国家地区都必须去部署美国做不到、美国做不好，然后要去对准中国大陆的事情，反正这个地区的这个纳税人来买单。我觉得这就是我们现在所遭遇的困境。但我这边要特别提一点，就是说，因为我看到说有媒体就特别访问了监察委员，然后说，哎呀，赞成所有的立法委员到中国大陆去啊，必须要登记啊，必须要考核啊，什么等等的，这样要管制啊，这样。他除非你不把他当敌人，否则的话就应该要管制。我好奇的就在这边，我们什么时候回到动员戡乱时期了？我觉得这是赖清德要回答，你是不是把中国大陆当敌人？这是你要回答的哦。就换句话说，民进党的立法委员之所以提这个案子，是因为把对岸当敌人。那我印象很深刻，我们在1980年代的时候，结束动员戡乱时期临时条款，我们说台海之间解除敌对状况。赵先生，你一定印象非常的深刻。台湾那时候觉得说，哇，我们得到了一个很大的一个喘息的机会。可是现在民进党要逼我们重新回到动员戡乱时期临时条款吗？要回到戒严令吗？要回到两岸敌对状况吗？所以我倒过来说，如果你不要把对岸当作敌对状况，那么适当的交流，彼此之间相互的认识、了解、理解乃至于谅解，这才是我们真正最好的途径，而不是我们跟着美国在背后不断的加强这个军备、加强那个军备、加强那个军备。其实你仔细去算那一对一，你都会发现台湾打不起，也负担不起。洪陆兄，我个人哦，我觉得啊，对中国的人民，我们要抱持友善的态度啦。但对共产党，他今天对我们真的是友善吗？他的军机每天这样绕台，动不动就演习，然后军舰也这样子绕着台湾，那我们台湾不自立自强，我们不有所准备，难道真的就是说五分钟他的飞机就到台湾来了，然后可能我们的一点防备都没有的情况之下，在基隆在附近40几海里，那一下子就到台湾了呢？这个我们也必须要觉得说，我们不跟你敌对，但如果你说你放弃的这一些，你从今天开始中共都不要做这些，那我觉得大家都可以来谈啊。我们对，我认为很多民进党的委员对中国的人民，我们不任何仇恨的态度，什么都没有。但你共产党，你每天这样子，难道对台湾的民主、对台湾的经济是好的吗？那你说要跟台湾做朋友，那你每天都这样，我相信很多台湾人也不认同这种观念的啦。志祥，我补充一下，刚刚凤馨讲，他讲就是民进党提的立法委员行为法，他是规范的不只是立委啦，立委的配偶、立委的子女、立委的助理、立委非公费助理，以及这一群人曾经参加过的协会、基金会或者是相关的单位，这些单位。然后还有包括你助理的配偶、你助理的子女，全部去大陆要先报备、上网、事后打报告，就像古时候诛九族 啊。对，他管的不是立委，抱歉哈、他还有议员呢，地方议员也是，地方也是、那这些人也全部框进去哈、全部框进去，天罗地网，对，天罗地网。那我说真的，我直接讲，我没有反对哦，为什么？就我赞成刚凤馨讲，你要这样搞，你回到动员戡乱就结束了嘛。对啊，你两岸直接划干那个，像美国我们川普哈在美墨边界盖了围墙，我们对我们就在台海盖一个超级大围墙嘛，两岸这老死不相往来，回到三部的年代，对不对？你也不要去赚跟大陆做生意啦，A克法什么都不用啦，就这样弄吗？那
刚那个在那个我们的司法法律委员就在讨论这个东西啊。那吴宗宪跟他们讲那个宪法权利，他就说民进党说法什么？啊，你怕什么？如果你没有打算要泄密，对不对？你没有这个居心叵测的话，你怕什么？你申报而已啊，有什么了不起？打报告也是了不起，上网也是了不起，没什么了不起啊。以前国民党跟民进党讲说，你被我监听有什么问题啊？对对对，你有没有犯什么错误？你们监听有什么问题啊？你坦荡荡没什么了不起，那我就开玩笑讲，我说那我也想弄一个政务人员行为法、啊，对不对？你知道到八八会馆对不对？先登申报然后上网，然后事后打报告，所有人到任何的什么官员啊，政务官，我不想扩及公务员啊，政务官，那就把政务官的本人、亲属、配偶、助理，还有你的非公费助理，再加上他们的亲属、配偶参加的协会、基金会，你全部只要跟那个官商有影业，因为我反贪腐嘛，反贪腐很伟大啊，对不对？那你要不要做这个行为法，通通一网打尽算了？所以。坦白讲，我直接讲，当然民进党会这么做哈，也不意外啦。因为我真的是觉得，就像我们前面讲，到现在为止啊，美中都在健美大赛，也秀肌肉而已嘛，啊，没有到生死格斗啦。那民进党在旁边看，反正看起来好像大陆目前释出的都是比较温暖的橄榄枝嘛，那他也不在乎，也不怕。但是抗中保台这个魂可能不能失去啊，所以抗中保台魂就要靠什么？就要靠这些搞这些法案的小动作哈，来告诉你说，我们是抗中保台是打到底，这是民进党的阳谋嘛？刚刚志祥讲的不是只有立法委员啊，就连所有的县市议员他都归还，而且更严重，等于说你被给逮到陷阱，现在都不要，都连报备都不要。他现在要你申报，他申请哦，他同意你才可以去，大家听好不好？不是立法委员的，所谓管区议员，如果陆委会跟国安跟这个国安单位，他帮你审核完之后。你不能去，你就不能去，这是一个。第二更严重的，你那起对不对？碰到中国的党政军，包括党政军的，他派遣的人，你那怎样？你党政军第一个你没有去调查，你就不晓得党政军嘛。更严重的，他随时可能派遣。你说我是中国党政军，我不讲，你知道对不对？凤欣是我派遣出去的人，你碰到凤欣，你那怎样？那最严重，你等安娜，你没有去说我碰到陈凤欣，碰到派遣来的人。有期徒刑三年以下，这多重的罪啊！而且大陆很多党政军你也不知道，对吧？你要去，你可能是观光，对不对？你要可能要去观光，额头不会写党政军。我要先身家调查，说你要给我写一个上面写一个中国党政军吗？对啊，还有派遣的人，以前叫做什么戒严时代白色恐怖，这已经是绿色恐怖了嘛？这是很严重。我回过头来讲，刚赵大哥讲的这个，现在虽然中国大陆跟美国在秀这个肌肉，对不对？最倒霉是谁？台湾。美国跟菲律宾他们在肩并肩在演习，对不对？设想的是什么？中国大陆的军队已经要登陆台湾了，他们来帮我们把军队赶回去。那是多惨痛的一个登陆，他们要反登陆，反登陆。那个死伤是多严重的，大家都知道战争的时候战场是最惨烈的。你看俄罗斯跟那个乌克兰在打仗，全部的战场都在乌克兰。加沙走廊，对不对？加沙走廊也是这样子啊。台湾要变成加沙走廊，要变成像乌克兰这样子吗？生灵涂炭吗？那。今天你看中国的那个，你看他这个英吉的这个21反舰这个飞弹，这个是多厉害！这全世界刚讲不是只有什么拦不拦截的问题，全世界到目前为止没有任何武器可以把它拦截下来。它飞多快？一秒一秒飞3400公尺，多恐怖！就是它全程六马赫，就是所谓的一小时飞7200公里，对不对？他到最后俯冲下来打你这个目标的时候，他大概10公尺以内全部都打得到，你看多命中的多精准。然后他要下来的时候。已经到了10马赫，就是一小时可以飞12000多公里，那时候怎么去对抗这个？当然，美国现在最怕的是什么？美国现在在南海这边有很多这个航空母舰，对不对？它上面的这个 F-35C 的这个战斗舰，因为有效的那个作战半径才1000公里呀、啊，结果它这个飞弹一下半径就超过你500公里，你怎么去防止？所以等于是飞机还没，就美国航空母舰上面的飞机还没飞上来，就已经被打下去了。所以美国当然担心啊。那现在问题不是美国担不担心的问题，是现在两边啊，超美两个刚一下子要秀肌肉，美国秀肌肉出来，然后中国大陆秀肌肉出来，啊，倒霉都是台湾啊！所以老蒋，我郑重的呼吁啦，赖总统在看到这些报道的时候，你520马上就要攻，就要马上就要上任嘛，对不对？大家有没有印象？阿扁要上任的时候，两岸也是关系也是紧张的。阿扁讲了什么？四不一没有，对不对？蔡英文要上任的时候，两岸也是紧张。蔡英文讲了什么？以中华民国宪法。跟两岸人民关系为基础，那个整个就和平就稳定了嘛。我们现在期待，拜托起来，赖总统现在好好想一想。但每次今天看起来那个氛围有稍微好一点点了、啊，不过拜托一下，因为不要再去点火了。两边秀肌肉已经秀的有点，我们有点紧张了。期待赖清德是带来和平的总统。战场在哪里，灾难就在哪里了。是啊，休息再回来。
好，五二零这一个礼拜就到了哈，日本的军机经过钓鱼台，大陆把它驱离，说这是我的领土，啊，走开啊。那另外呢，这个日本以前到台湾都没有军方了，这是前统合幕僚长啊，岩崎茂，就是等于是美国的参谋总首长联席会议主席了哈，前，但是前会出席赖清德的就职典礼哈，表示呢，日本军方啊跟赖清德呢也希望建立一些关系哈。那赖清德说啊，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啊，但是呢又讲说呢，日本有事也会是台湾有事。哇，这以前只是说台湾有事，日本有事，因为老共如果打台湾，日本也担心；台湾如果丢了，日本就变成最前线。那现在赖清德说日本有事，台湾有事，不会日本先有事，日本怎么会先有事呢？有事当然是台湾有事了啊，所以这是顺水人情啊。那另外呢，这个中共解放军官的军的军官代表团，解放军军官代表团明天起到大陆访，到日本访问，大陆叫日本访问，要考察自卫队的基地啊。就表示他们军方关系也还可以啊，那可以呢，等于你访问我，访问你了哈。那另外呢，韩国外长今天到北京去啊，因为中日韩马上要开高峰会议了啊，所以呢要到北京去啊，谈谈这会议怎么开啊，等等等等哈。那这个另外呢，这个大陆官媒说，南韩最近呢不乖，都跟美国、日本起舞，所以这个峰会是纠正的机会，好好改过自新啊。那另外呢，这个环球大陆环球时报说，中日韩峰会将是韩国外交纠偏的试金石，就走错路了，赶快回头是岸，往正道走啊，不要跟着美国、日本去搞。那另外呢，这个赖清德承诺走蔡英文路线，不寻求独立，这是美国国会研究处的报告啊。我们都还没听到赖清德的演讲，美国已经说他不会哦，不会寻求独立，再三跟我们保证要走蔡英文的路线啊。那说赖清德的就职演说呢，会着重在国家团结，而且对大陆释放战，好像每个蔡英文的时候也是国家要团结啊，就是反正执政了以后都你们都团结在我之下，哦，跟我团结，哦，从来不问说我们能不能大家互相释出善意，没有，你们从来要跟我团结，你们不跟我团结就没有一致对外，哦，那会不会对大陆释善意不知道，对什么释出什么善意不知道啊。哦，那另外呢，民进党说希望两岸有突破了，像这样老死不相往来也不是个办法了哈。洪其昌啊说呢，赖清德发言应该符合宪政体制了，你要遵守中华民国宪法。不要忘了赖清德在总统选举的政见发表讲过什么话？中华民国是灾难啊，说我讲错了，那讲错是怎样？台独是灾难吗？不是，中华民国宪法是灾难，这有什么差别？我们看一下。解放军战机飞向天际，不仅频频朝我中线进逼。十一号上午，连日本军机出现在钓鱼台附近空域都被看得紧紧，甚至罕见透过广播驱离。中间一发是日本飞机，注意，我是中国空军，你已进入中国领空，严重侵犯我主权，立即离开，立即离开。发现日本军机出现在钓鱼台空域，随即广播驱离，甚至发现美国军机行经，解放军舰也是。比照办理，正值五二零交接之际，军事专家分析，或许就是北京展现主权的手段之一。毕竟日本也频频对我释出善意。准总统赖清德的五二零就职典礼，日本卸任统合幕僚长岩崎茂还预计会以日本安全保障危机管理学会会长身份亲自出席，也是日军中的最高层级。赖清德的就职演说，目前呢看起来美国对于他的内容相当有把握。哦，也稍微会透过一些管道呢释放出来一些讯息。那我们比较可以观察的点呢，就是之前不久呢，美国的国务卿布林肯访问中国大陆的时候，相当程度大概可以确认说，美中大概对于赖清德的就职演说是瞧好了。因为呢，大家注意到那次布林肯跟中国大陆的很多议题的清单协商，甚至有很多经贸的问题仍然非常的针锋相对，但是里面呢，台湾的问题并没有排在很前面。哦，他在有一个这个问题的清单呢，台湾其实排得蛮后面的。那当时很多观察家就认为说呢，那美中大概已经交换过意见了，大概也知道赖清德的内容那也知道说这个内容呢应该不会过分的刺激中国大陆。但是我一直觉得啊，赖清德的个性跟蔡英文蛮不同的。
美国很喜欢蔡英文哦，跟蔡英文确实蛮听话有关。就蔡英文呢，他答应的事情呢，他基本上会去做到。可是赖清德呢，他我们说他比较自尊心强吧，这样子讲好了。就是你把他逼到一个框架里面呢，他也许在不得不然的情况下，他要遵守。可是他就会很喜欢去想办法刺你一下，想办法跳脱一下啊。所以他五二零那个演说，我觉得他照稿子念，因为还有个萧美琴嘛。萧美琴很有名的是什么呢？是他当年还很年轻的时候，只不过在总统府工作啊。那时候他就跟美国关系很好，他就等于以美国代表自居了。那个时候吕秀莲呢，半个美国人了，对，准备了一个稿子呢，不符合这个萧美琴的观点，不符合美国人心意，他就去把吕秀莲的稿子抢过来，不准吕秀莲念呢。好，所以那是那么多年前哈，二十几年前哦，所以啊，是萧美琴会去抢赖清德的稿子，是不是？应该是说萧美琴就会以他的那张看起来很严肃的脸呢，一直眼睛睁大着啊，听着赖清德讲。所以我认为赖清德会很不适当的讲出来。你说台湾有事，日本有事，那是日本人讲的，你引述没关系。你讲成说日本有事，台湾有事，这大条了耶！这个是很大，这不是顺水人情的问题，这是一个很大的政治误判。为什么呢？因为对中国大陆来讲，现在中国大陆呢，他们高层在干嘛？在金夏渔船事件之后，中国大陆北京高层一直在压抑民众的武统的反弹的声量，他一直在压抑啊。最明显的就是习近平利用跟马英九的会议释放出来那个讯息，就是整个去打压他的武统的声音哈，让我们张五岳教授有一个评论说，好，习近平讲的那个话，武统就变饭统，对不对？问题是你压抑武统的声音，可是你民意，中国大陆的民意对于日本人当年侵略中国大陆的仇还在啊！你今天赖清德，你有必要跑去讲说日本有事，台湾有事吗？你跟日本是什么？是做了军事结盟吗？哦，是你又回去变成日本变成你的宗主国吗？是你的认同又出现了问题吗？我觉得赖清德在这个时候非常的不智，而这个时候日本派了最大的代表团，以及派了前军事首长来讲，我觉得这个对中国大陆都会释放不友善的讯号，那可能会抵消，一定程度抵消赖清德五二零想要释放出来友善的讯息。那佩翔，我认为观其听其言观其行，其实如果要真正去判断我们新执政团队上任之后对两岸的态度的话，其实还是从国安团队里面来看，不管是外交部部长，不管是国安会秘书长，还是我们国防部长，基本上来讲是蔡归赖随，这件事我们知道的，那也就表示说是完全的 denial， 完全的拒绝。与其说是会跟对岸再去开启一个好的谈话，倒不如说就完全是亲美。而从另外一方面，对于我们国内的状况也是一样。不过我们这一点，刚刚从我们现在这个，刚刚我们刚刚谈到的英吉二十一也好，还是现在这个赖清德对日本的参访团一直不停的讲话也好，都代表说，其实现在五二零的时候，大陆对于赖清德的这个表态是很有压力的。一方面，他们可能已经确定说，他们在这个布林肯去的时候，他们已经谈好了说 ，OK， 你赖清德在五二零的演说应该讲些什么，但是大陆方面还是不放心。所以一方面就派人家去看我们防卫军的军地的基地，另外一方面又去看韩国，又跟韩国说我们要坐下来聊一聊。所有方面都表示说，大陆其实对赖清德一点都不放心。他们所以也是因为这个情况之下，刚刚那个永平姐也讲到说，赖清德很有可能会去做一些格外的这些讲话，一些不可能不。甚至不太恰当言语。不过整体来讲，如果我们在五二零要听到一个很具体的说对大陆释出善意啊，还是说很具体的去大陆去对大陆释出敌意的话，我觉得都不太可能。比较有可能是像一种比较空泛的政治语言，是试图说在八二零三个月之内把这件事情慢慢把它平息掉。当然最多就是开放旅行团了。
最多哦，那就算是蛮大的善意。还有直航点啊，恢复啊，恢复。其实那时候金门的事情，我们知道只是说，其实台办在那边压力很大，因为不是只有台湾有这种激进派的政治极端分子，大陆其实也很严重，甚至他们会认为说，为什么你们还要开放给台湾？他们有这个声音在。我基本上就是说，就赖清德能够释放大概最大的善意，就是开放大陆团到台湾来啊。那另外呢，不过大陆其实也禁止他的团来嘛，所以这个开放也是双向。不过你先表示善意吧，如果要表示善意，否则我不懂你还表示什么善意呢啊。另外就是台湾有事，日本有事，人家意思说日本很大，台湾有事呢，日本呢可能会采取动作。日本有事，台湾有事，第一个日本不会有事，台湾没事之前日本不会有事，台湾有事以后日本才会有事。你自己看那个地理位置你也知道，日本怎么会先有事呢？第二个，日本的国力比我们强很多啊。虽然日本这二三十年够衰了，但是它日元是贬到160，但是日本的国防武力还是比你强很多哦。所以说日本有事，你台湾要怎样？你就帮助日本，被笑死人了嘛！哦，这都是这个只是顺水人情，嘴巴讲讲而已了。休息一下再回来。